朋友们，我还有1个周就暂时结束我在越南工作，然后从越南飞成都，成都立马飞到这个伊朗。这一次我把这个越南唯一的特产给你们带回来，就是我手中的这个越南的猫屎咖啡。看清楚，每一包都是阿拉比卡豆，每一包都是真空包装，250克，可以喝1到2个月。这个是越南最有名的特产。你们知道越南咖啡多么的有名，然后每下单1包，我都会赠送你一个不锈钢的这个滴漏器的滴漏器就是这样的一个造型，这个做这个越南最有名的滴漏咖啡，因为它赠送给我的这些滴漏器都是质量不好的，这都是那种什么，这什么东西啊？就是那种，就是它不是不锈钢的这些东西，这一袋我全都扔掉，我自己下单然后去买那个不锈钢赠送给你们，那个摸着它没那么烫手，全都是今天那个送货员。那个外卖小哥给我送过来的100只，因为这个东西也不能带太多回国嘛，这个东西带回国太多的话也会被查，是带太多的话，到时候需要什么申报这那的很麻烦，所以这一次全都带回来了，需要的先到先得，每一包都是我从越南给你背回到国内，从国内给你包邮发货的，有需要的赶快直接撕，或者说看我主页你们就明白什么意思了，看清楚，而且每一包的这个日期都是最新鲜的哟，都是看到没有，都是今年的5月份生产的，接近6月份生产的，所以说这个东西保质期有3年的保质期，非常久，想要的撕我。还有1个周我就回国了。